好，您现在看到的呀，正是我们世界上最安全的地方14。特鲁又摔倒了。这边有一个，哎呀，一个，竟然是黑气！一个。黑气会像新冠一样传播，老爹蹦迪蹦累了，但你们这个年龄段还能睡得着觉，有点出息没有？哼，我13区的安保见过的人都说好，只是小龙他大伯，小龙他二伯，小龙他二姑，小龙他五叔，他亲爹的房间也该打扫了。哎呀，他四叔的黑气呢？别急，他是逃不出去。定位器显示黑气不在当前服务区。很好。小特，干饭！哦，今天不用捡垃圾吃了吧？今天是我四叔的小花儿。我怎样才能让别人对我印象深刻呢？果然，我这种大猛一只能靠颜值了。嘿 ，Maggie！ 这个周八我们要开 party， 猜猜谁会被我们一起？有一点疼。嘿，小鬼！原来那个有关蜥蜴的新闻是真的。把你的小花交出来！我已经闻到花香了。我真服了！今天我们哥几个必须把你们拿下！我操！你们这些废物不会挡技能吗？羚羊被原爆得胜！好可怕呀！我先润了。吃我一打！干什？放手啊！该撤了，宝贝儿们，记住我们是来干什么的。嘿！天哪，我们可不能让小龙变成恶魔。魔力追踪器还在维修，但我在小龙的身上放了 GPS， 牛逼！先让他们找到黑气，我们到时抢先一步吸走，而且黑气不会永久附在他身上的，毕竟我四叔可不会认可那种灵。布莱克说有个内衣外穿的变态就在这边，我猜就是那小子，你快去找。这么慢眨吗？你确定他不是在 cos 超人吗？我看是 cos 成龙。怎么有人一手好牌打得跟屎一样啊？哎呀，不是这么打的，你不会玩可以不？来，起来，我教你来。旧金山牌王，小子！注意看，魔法少女来临！哇，这个 coser 也太屌了吧！这有花园宝宝的 cos 吗？这是我四叔的 cos， 但他扮演的不行，快点让我来试试吧。老爹哪去了？他去修法器了。老爹一个人肯定很辛苦，小玉快去帮老爹。帮谁？我四叔最起码要有戈尔赞那种美貌。龙卷风摧毁停车场！什么？纳尼？你们的老大难道就派了4个杂兵来吗？黑虎偷袭！老爹还在远处奋斗，我可不能拖后腿啊！我的回合 ，Blue Eyes White Dragon， 老爹，我要在你的头上拉屎！我站一边去，别他妈逼我把你们都杀死！我出手都没用过这种技能，我这季还什么都没干，别把本子打坏了！ Shut up! I'm the greatest the fucking superhero! Wasn't I chosen to save you? 崩
C 托了蒙卡托了蒙 C K 了蒙 C 卡。他比你强吧？他给你上 buff，绝对不是想回收你的魔力。我一心想保护的朋友，即将背刺我。看来我只能用超微魔法来封印他了。哦不，你先别急。嘿 ，Maggie， 还记得你上周看的漫画吗？是那个温泉节的故事。不，是奥特曼的故事。你看看你都保护了些什么？英雄是该喊着用石块把人们都射死的人吗？这是英雄干的事儿吗？这别说这个了。我就说，而且你前天还在大街上喊加强。别说了，我破防了。快结束吧，我还打牌呢。托里布里托马吉克，布里托马吉克西的。嘿 ，Maggie， 你还好吗？还好吧。我梦见自己打败了恶魔手下的4个小怪。能打赢小怪已经很棒了，小子。